这位老板，看他相貌大，见到时光年轻要立起壮，在外面经商有很高的威望，祝你的生活更加的美满，阖家安康，这小姑娘真漂亮，长大好看，她和模特一个样，像玫瑰花一样慢慢的绽放，把最美的花瓣给大家欣赏。这位兄弟，他是相当的了不起，听说家里有十个人在这里，越过越甜蜜，越来越富裕，风生水起，年年都有余。祝你眼雕上越做越兴旺，未来全国各地都向往，这是你父亲那名誉响当当，幸福家庭百顺满堂。这位阿姆斯，你非常的不容易，你家子女一定会孝顺你，公公和危机啊满载荣誉，齐心协力共同的富裕，各位朋友都欢聚一堂，百忙之中请您光复堂，在光哥我的身旁有一群漂亮的姑娘，一看这打扮的花枝招展，像牡丹花的花瓣，这个美女叫做小兰，这个美女叫做小芳，你们把红包都带上，祝你平安又吉祥，问一问姑娘是不是单身，是单身跟我讲一讲，如果你是单身，光哥给你介绍介绍你的另一半，很多老板还是单身，有钱又咋样，有的钱才花完，未能托付到终身。感谢各位漂亮的姑娘，你们都福气满满，那边也有很多伴郎，光哥过去来搭讪。王哥，我要告诉你的身旁，不如东海袈裟手臂难伤，祝你生活幸福美满，
这位战友很帅气，刚才已经注意到你，才华横溢，善解人意，日理万机了不起，生活越过越富裕，所有烦恼和忧愁都远离。穿着和大马头毛金光，天品饱满，善良他又大方，额头发光，万丈光芒，照亮儿孙们健康长。汽车教导的队长是我们的榜样，见多识广不夸张，名誉响当当，耳朵长长高鼻梁，是万少无疆，祝愿大家平安又吉祥，幸福美满金碧辉煌。